波真空干燥箱具有干燥速度快、能耗效率比小、物料干燥灭菌效果均匀等特点。在微波场的作用下，物料的水等极性分子随着微波交变电场的变化而同步旋转，产生类似摩擦而顺势产生热，达到加热、干燥、杀菌目的。适用于各大专科院校和科研机构干燥实验的数据采集。本公司的微波真空干燥箱采用了松下微波发射管，提高设备使用的可靠性和使用寿命。非接触式红外测温，精确控制被处理物料温度。